世界级天团五月天即将启动阔别十年的诺亚方舟演唱会。这次演唱会虽然在桃园举办，但是高雄的粉丝也别失望，因为高雄一卡通公司再度和相信音乐精心设计并开发出复刻版 DVD 盒立体样式的一卡通，不仅延续了这次演唱会的主题精神，在细节部分更是精巧细腻，绝对是舞迷铁粉不能错过的收藏品。那这次活动虽然在桃园，但一卡通还是联名推出了这样子纪念商品，所以喜欢的民众、喜欢支持的粉丝可以透过相信音乐的网络平台，那如果有幸亲临现场参加演唱会的民众，也可以在周边商品前去这边进行贩售。那不管是有没有机会入手，有没有机会到亲临现场的，都有机会透过这次一卡通的周边商品的收集，共同来支持自己喜欢的音乐团体。同套演唱会收藏品也包括了有标语 Mayday Now Here 制作的钥匙圈，还有演唱会主视觉的一卡通卡片，微透明的卡片在灯光下衬托出未来感，也预告演唱会中的超视觉感受。那一卡通身为五月天长期的合作伙伴，那这次自然也不会错过他们的周边商品。那本次我们推出了四款的纪念票卡，那包含我们的那个 DVD 纪念版的铁盒的一个复刻版的一个立体卡，那还包含两场演唱会主题的卡片，其中一款还是带着渐层半透明的一个视觉的呈现，相当具有科技感。高雄一卡通公司身为相信音乐长期合作伙伴，陆续推出有各类型五月天造型的一卡通套卡外，也在每年元旦推出特制卡。2023年卡片主题定为共融城市多元并进，背面也有一只可爱的小兔子，将在元旦和市民朋友见面，也邀请大众一同来欢喜迎新年。记者李佳龙高雄采访报道。